我离开香港是去旅行，那你会不会想我啊？现在已经想你了，那你还有没有事啊？没事，好了。 为什么一定要去沙漠旅行？去夏天还可以去柚子，去沙漠只有西北风。我就是喜欢除了西北风什么都没有。我听别人说啊，一个人穿过沙漠之后呢，就能找到自我了。哎，我听过的，那个找到自己嘛，是不是？我往哪里去？ 才能找到自己，过去让它过去，我不再迷失这里。